欢迎收听古风穿越爆笑言情剧《第一娇》，作者苹果小姐，小仙女追马领衔演播。第284集，坐轿。无语地看着荣恒的膝盖，苏青起身拿了药箱重新给他包扎。既然骑马不行，这几天就别骑马了，改坐轿子吧。荣恒点头。好，我没事了，我们进宫吧。苏青看他一眼。就你现在这样还能进宫？别不到宫门口你又血流成河了。荣恒笑道。不是坐轿子就没事儿？嗯，坐轿子肯定没事儿，但是我军营里没有轿子呀。我准备了。苏青啊，方才回来就觉得膝盖疼，我特意让长青回府传了教你，现在应该已经停在军营门口了。荣恒面色从容地解释。长青啊，您让哪个长青去传的？奴才怎么不知道您跟前有那么多叫长青的小厮？长青正无语的小白眼上翻。苏青看过来，你去传了轿子？长青立刻一脸诚恳。是啊，殿下膝盖疼得厉害。说完，长青差点感动地给自己跪了，简直是国民好小厮啊，前无古人后无来者。长青雨落，荣恒悠悠道。去看看轿子来了没。长青。然而长青前脚离了营帐，人还没有完全走出去，就听到他家殿下在背后极其虚弱的开口。我膝盖疼，你扶我去门口吧。长青抖了抖嘴角，一脸生无可恋的离开。殿下，您呢真是够了。一路走一路默默吐槽荣恒的厚颜无耻，直到军营门口看到门口赫赫停着的马车，长青翻白眼的力度比平时大了三倍。你什么时候收到命令赶车过来的？他一路都和他家殿下在一起啊，实在是不知道他家殿下这命令是啥时候下的。车夫一脸憨厚老实。昨天夜里。夜里？长青一张脸骤然幻化出两个字，加大加粗的，服了。等了须臾，见荣恒半个身子都靠在苏青身上，两个人蜗牛挪似的从军营里走出。长青怎么看他家殿下那张脸，都觉得脸上写满了四个字，小人得志。王妃也不知道中了什么邪，他家殿下都作成这样了，王妃居然没揍他，他都想揍人了。终于把荣恒扶到马车上，苏青吁了口气朝长青道。扶他上去。啊，大爷的，平时看着挺高冷一人，不就是膝盖受了点伤，怎么就病娇成这样？累死老子了，要不是看着原主的份上，早一脚丫子踢飞你了。荣恒坐进马车朝苏青招手。苏青缓了口气儿，一脸拒绝。我膝盖没有受伤。可毕竟我们是恩爱夫妻，我坐车撵你骑马，让人瞧了像什么话？样子总是该做全的。顿了一下，荣恒又道。况且你在，我能安心些，万一我膝盖又疼怎么办？长青。天哪，谁能告诉他他家殿下到底经历了些什么，怎么突然就变成这样了？以前挺正常一人啊，现在他娘的，他真想揍这个神经病啊。长青心头涌起一股强烈的呼唤，王妃你揍他。前所未有的期盼，长青一脸希冀地看向苏青。性格暴力的王妃就在长青的瞠目结舌下翻身上了车辇。长青宛若被雷劈中，惊愕立在那儿。王妃经历了什么，居然对他家神经病殿下这么有耐心？
马车开拔，长青这才反应过来，福星不在，隔着窗帘问道：王妃，福星呢？苏青坐稳，一抖一跑，回去拿小乌龟了，一会儿宫门口见。回眸看着容恒微白的脸色，笑道：明明膝盖疼，你何苦再来俊营？派给人传话就是，我自己进宫也无妨。容恒满目宠溺：我觉得不苦，是甜的呀。苏青悠悠地看着容恒，片刻，苏青道：我不是原主，你知道的吧？容恒点头：我知道你是来自未来的。那你干嘛这么深情地看着我？我是在看苏青的身体，不是身体里你的灵魂。苏青，靠！生无可恋。苏青深吸一口气，仰头靠在背后的车壁上，多一句话也不想和容恒说。容某人半合双目，倚靠在马车里，去着苏青的神色，满目含笑。马车刚刚开拔，又停下，长青隔着帘子道：殿下，王妃，宫里的谢太监来了。收了看苏青的目光，容恒打起叫脸：什么事儿？谢太监对上容恒，恭顺笑道：奴才奉太后娘娘懿旨，传九王妃进宫。知道了，王妃这就进宫。容恒一把甩开帘子，回头朝苏青道：这还来得真巧。苏青一撇嘴：这是巧合吗？这是八字不合吧。一顿，苏青微微蹙了下眉：不过我怎么有一种不太好的预感，总觉得太后这次叫我进宫，想要对我下手啊。容恒一笑：他哪次叫你进宫没对你下手啊？苏青点头一笑：这倒是。放心，我陪着你没事。苏青得又开始了。看着马车开拔，谢太监满目怀疑人生：就这就完事儿了？他都做好了准备要被九王妃刁难一番的。迟疑了一下，谢太监追上长青：王妃真的在车辇里？长青白了他一眼，给了他一个要不你自己掀帘看看的表情。谢太监他的确有这个心，不过没这个胆儿。谁不知道王妃手里总捏着一根鞭子呀。一路惴惴不安，终于在宫门前眼睁睁看着苏青从马车上下来，谢太监松下一口气，转瞬满目阴狠：他弟弟的仇今儿终于能报了。苏青下车，福星已经候在宫门口，眼见他来迎了上去：主子，小的都准备好了。说完贼嘻嘻一笑，给苏青看了他装备一眼。苏青，福星跨在身上的布包里居然装了他当日给长青的那套神龟战袍。眼皮一抖，苏青道：你装这个做什么？福星一脸认真：小的原本没打算带这个，但是出门的时候丫丫忽然踩了上面，小的觉得这是丫丫的意思。苏青忽然觉得有点喘不上气儿。算了，你是神兽你做主，反正你的世界我也不懂。不过这套战袍他不是送给长青了吗？怎么在福星屋里？狐疑的看了福星一眼，苏青理智的没有再问。点赞评论分享是最好的催更方式，更是我们的动力。我们下期见。